女孩一出生就得到了海洋之神的祝福，不管她遇到什么危险，海洋之神都会在危险时刻帮助她，连她的宠物小鸡也得到了神的庇护。她的使命是打败堕落的恶魔山神，山神的复仇火焰可以摧毁一切生命，拥有毁天灭地的力量，但是女孩对她却毫不畏惧。当她把一颗绿之心还给山神时，堕落的山神随即变成了绿色的自然女神，女神回归地球，再次焕发了生机。话说在混沌初开之时，世界一片海洋，海岛之神特菲提来到人间，他用绿之心让世界充满生命。人类诞生之后，一个主宰风的半神却盯上了绿之心，他拥有半神的魔法，可以随意变成任何动物，他就是咱们的男主大毛。大毛偷走绿之心之后，随即海上便出现了主宰土和火的恶魔恶卡。大毛与恶卡之战惨败不堪，绿之心也不知所踪。这个故事在人间流传上千年，他们相信有一个海洋之子还回绿之心，让世界重新获得生机。咱们的女主默默从小就和其他的小朋友不一样，她喜欢保护小动物，小小年纪不知道救了多少小海龟，正因为这份灵性，海洋选择了她作为海洋之子，从此归还绿之心的使命也落在了默默的手上。默爸爸是个爱女狂魔，他认为默默应该远离危险的海洋，接替他的首领位置，带着乡亲们在海岛生活。默默一次一次的出海都被阻止。长大后的默默当上酋长没多久，岛上的椰子便开始变黑，不管如此，海岛周围的鱼也开始减少了。默默知道再这么下去，整个部落都将会饿死。夜里，奶奶带着默默来到了山洞，这里保存了祖先来到岛上的小船。奶奶告诉默默，她天生对海洋的向往源自祖先的航海基因，要想拯救乡亲们，那就必须带着绿之心重返海洋，找到风神，将绿之心送给特菲提。传说风神就在鱼钩法杖的下面，没多久奶奶便去世了。去世之前，她叮嘱默默坚持内心，带着绿之心去寻找风神。在一条福分的指引下，默默偷偷驾驶着小船开始了征途。从未出海的她不得不自学驾驶小船，和她一起出海的还一只小公鸡憨憨，可惜这家伙极度恐海。默默刚出来遇到的最大问题就是怎么照顾这只傻鸡。夜里他们遇到海浪，在海神的帮助下，默默被送到了一座孤岛，失踪的风神大毛就住在这岛上，困在岛上一千年，大毛已经接近发疯，没事就拿着一只鸡发泄。此时的大毛还完全不知道自己闯了大祸，由于没了鱼钩法杖，他现在和普通人没什么两样。趁着默默不注意，大毛想偷走小船还有那只傻鸡，走到半路才发现这只鸡实在是傻到不行。有海神的帮助，大毛根本抛弃不了默默，不管如何丢掉默默，默默都会被海水送回来。没办法，大毛只能带着他去寻找法杖。在海上有一群椰壳小海盗，他们见到有人路过就要打劫，虽然矮小但是相当凶残，竟然连一只傻鸡也不放过。大毛早就看不惯这些家伙，无奈自己没法杖，默默则靠着轻盈的身体一路抢回了憨憨。小海盗们想撞死默默，大毛来一个风骚的漂移，让海盗们没能撞到小船，反而自己同归于尽。这一下作为半神的大毛算是对默默刮目相看，接下来他们要去找回法杖。当年大毛和恶卡大战惨败，法杖被海底的一只大螃蟹捡走，为了夺回法杖，默默扮成小人去吸引螃蟹的注意。要说这螃蟹也有点意思，本来是一只普通螃蟹，后来他发现通过黄金可以吸引小鱼自投罗网，于是他不断设计宝贝，越吃越大，在吃东西之前还喜欢炫耀自己的宝藏。默默根据螃蟹的贪财心，将一颗石头伪造成绿之心，骗着螃蟹一愣一愣的，法杖就这样被抢走了。得到法杖之后，大毛发现自己已经不知道变身了，不是变成半条鲨鱼就是变成小鸡，完全没啥战斗力，作为一个半神实在是太失败了。看着大毛失去了法力，默默变着法子鼓励大毛，大毛先学会变成虫子，然后学会变蜥蜴，
还学会了变鲨鱼，最厉害的当然还是变老鹰，可以四处飞行。大毛虽然恢复了法力，但是留给他们的时间并不多，现在的首要任务就是打败恶魔恶卡，由恶卡拦着巨鹿，他们根本靠近不了赫菲提。大毛几次和恶卡决斗都败下阵来，连法杖都被打坏。默默发现恶卡的弱点是没法碰水，碰到水就得恢复几秒，只要趁着恶卡在恢复期就能快速驶过峡口。果然等恶卡反应过来，默默已经穿过了峡口，可还没高兴几分钟，这家伙居然还知道丢岩浆攻击。大毛赶紧变成动物和恶卡周旋，逗得恶卡根本没法摆脱大毛。默默来到特费提之山，发现特费提女神居然不见了。再看看后面的恶卡，他突然知道了一切，他用绿之心召唤恶卡，命令海水退去，让恶卡回归。恶卡向驯服的恶魔一步一步朝着主人走来。默默哼起了海洋之神的歌曲，随着绿之心放入恶魔的胸口，恶卡居然蜕变成了特费提女神。原来恶卡就是愤怒的特费提女神。随着特费提女神复活，曾经死寂的小岛又恢复生机，特费提再次让人间充满生机。当默默回到家园时，小岛也恢复了生机，最重要的是他的族人又重燃了航海的雄心。比起迪士尼一贯的公主风电影，这部女汉子电影确实好看不少。这只碰水都倒霉的傻鸡承包了所有笑点，大海连贪心的大毛都接受了，可就是接受不了这只老子进水的小鸡。每天一部小电影，欢迎关注西瓜看电影，本次频道源奇幻电影海洋奇缘。